这几档桃园青埔的厝价是愈起愈悬，有住户指控建商讲厝卖甲遮尔贵，消防电梯等等的设备问题是真多。监管处嘛表示讲，这个社区是还未点交，建商阁继续在改善，监管处嘛继续来追踪必要的时会派人来协助。大楼的外壁挂片真大，电梯各种175摆等等标语。有住户控诉讲，四栋大楼6台电梯是轮流故障，设施有问题。但是嘛有住户讲，因无啥物意见，就连附近的住户嘛有听过这个社区的争议。对于建商的一些设施上有瑕疵不满啦，最主要是在于说电梯还有地下室的连续壁有一些瑕疵的。房价很高，越来越高了。所以买房子应该比较注意建商的过去盖房子的信誉，还有它的品质，各方面应该要打听清楚，才再来买。发生争议的就是这栋伫青埔的芹海社区，建商伫111年根据公务大厦管理条例办理公共设施点交的时阵，包括消防设备和电梯设备拢有各种的问题。监管处除了罚建商4万块，嘛已经要求建商陆续爱改善到完成。在今年5月的时候，收到建商的来函说，其实他公共设施相关东西已经都修缮完竣了。那同时间也跟管委会提出申请，要办理点交。如果说真的是我的房屋的状况真的有他们写的那么糟糕的话，说实在，真的是他们不会住在那边。针对这个社区的争议，建商是回应讲，应该因公司负责，也是因公司维修的，因一定会去做。监管处是讲，目前管委会已经请建商提供相关的修缮报告，公共设施还未完成点交，后壁嘛会继续来追踪，必要的时阵嘛会派人来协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